洛杉矶县检察长贾斯康9月27日宣布，他的办公室将撤销近60000件大麻相关的定罪。贾斯康在新闻稿中表示，取消这些定罪意味着成千上万正在接受这种长期需要的救济的被剥夺权利的人有可能拥有更美好的未来。据悉，最近撤销的案件是洛杉矶县驳回的大麻案件总数近125000起。大麻合法化的举动最近备受关注，因为亚马逊宣布正在游说国会使大麻合法化。参议院多数党领袖查寇舒默大力支持大麻合法化，今年夏天制定了一项法案草案。该法案将规范全国性行业，并迫使孤立的州市场相互互动。但一些大麻公司则认为联邦合法化是灾难，取消所有联邦禁令的前景让一些企业主、监管机构和立法者担心，这样做会加速行业巨头吞并小公司，并让少数族裔公司退出市场。据全球最大医药临床试验业务公司艾昆伟的数据显示，美国民众近期服用兽药伊维菌素治疗新冠的情况数量激增，但该药物未经批准用于防治新冠。今年8月7日至8月13日的一周内，美国出现了8.8万例涉及该药的门诊处方，是疫情爆发前的24倍。截至目前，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已经收到了49份因服用伊维菌素导致的中毒和其他严重反应的报告。美国食品和药物管理局先前批准伊维菌素用于人类和动物治疗由寄生虫引起的疾病，但没有批准用于治疗或预防人类感染新冠病毒。药管局警告称，除非用于临床试验，使用未经药管局批准或授权的疗法治疗新冠可能造成严重伤害。近日，美国肯德基因鸡肉产品供应不足出现无迹可查的情况，部分快餐店的菜单上2/3的食材都供应不足，而且不只是肯德基，包括麦当劳、星巴克等许多知名快餐连锁企业都面临原材料供应短缺的问题。以炸鸡翅闻名全美的快餐店 Wingstop 因为鸡翅供应严重不足而不得已开发新的鸡腿产品做替代。最新数据显示，美国8月份禽类供应量与同期比较减少了20%。此外，全美还闹起了蟹肉荒，9月蟹肉价格上涨至每磅50至60美元，远高于过去5年19至30美元的均价区间，不少餐厅因此直接下架了蟹肉餐品。9月27日，洛杉矶县普通汽油每加仑的平均价格上涨了0.2美分，为4.41美元，比一周前高出0.8美分，是截至到目前的2021年最高点。根据美国汽车协会和石油价格信息服务机构的数据，洛县汽油价格上一个高点是26日创下的4.40美元，汽油平均价格已经连续5天上涨，上涨了1.3美分，包括周六上涨的0.1美分。德国9月26日举行国会大选，美联社引述德国选举委员会9月27日公布的结果，社会民主党获得25.7%的选票，打败默克尔领导由基民盟和基社盟组成的保守派联盟党。与此同时，由于两个主要集团都没有获得多数席位，绿党与自民党也表态愿与社民党或基民党任一方共组联合政府。若社民党最终顺利执政，将结束默克尔长达16年的保守派执政。社民党总理候选人苏尔茨在选举结束后发表讲话称，社民党收获巨大成功，德国选民正寻求变化，希望他出任下届总理。